我问师父，正知是什么？为什么佛陀会在大四念处经中常常提及？师父告诉我说，正知与禅定间有甚深之关系，若欲令正知升起，须令心的觉性与正念完全结合为一。觉性是心本具的能力，其功能是觉知一切诸法。觉性是人与生俱来的能力，人人皆同，但正念与此不同。它是2600年前世尊自证解脱时所证得的8支圣道中的第7道支。正念须经亲近善知识，听闻正法，内正思维，依法次第修持，法次法相，方能证得。